那也行了呀。敌军还有三蓝眼白龙啊，这是。碾碎他。我觉得青眼白龙肯定比蓝眼白龙，是不是？你们觉得？光这个名儿，他就出名。一个意思，翻译不一样啊，那他妈一个东西啊，不对呀、啊，他这是黑色儿的，那个是白色儿的，我记得。索斯，恩伯如你是否知道了自己的宿命？我是你的死神。一个经验不死，狗头人。亮牌儿啊、哦！而且一边微笑，一边杀人。亮牌儿啊！那是哭，我管你哭不哭，亮牌的不行。那些视我为敌的人，来者不善。喝点薯条。今天晚上这个软炸里脊吃的，我真是有生难忘的。他从来没吃过这么难吃的软炸里脊。我实名发他啊，都来福大酒店，我的什么逼玩意儿？包装不是，我跟你说啊，他不是说那种说是就是，我跟你说一说怎么个事儿啊。软炸里脊你们知道，外面裹一层那个面粉还是什么玩意儿呢，然后里边放的里脊肉，然后炸一下，就这么个玩意儿呢，完事逮点调料什么胡椒粉之类的，就他外边那层皮呀、啊、你他妈熊皮都厚啊。我像那啃树皮一样，这咋能难吃啊？我就寻思呢，我他妈炸个这么个玩意儿了，都能给我整这么难吃，
完事还硬，关键又厚又硬啊。那里脊就这么点儿，一个里脊这么点儿，那大厚的那个面皮呢，能有这么厚这么粗。就今天想吃个里脊肉，整得这么难吃。拿面团儿，我曾经抵抗虚空，如今我欢迎他。我可能是要杀你了，老弟。我并不想与你为敌，我是要与世界为敌。那杀不了，能杀。如果我技能都中的话，是可以。这波不好杀了，下边再杀吧。那只要不生就行。他升不升？我估计快升，怎么的应该升点十二。谁来了？鳄鱼啊！哥弟要跟我齐心，那不是？哎呀，鳄鱼可能有大，打不死。鳄鱼肯定有大，哎，那没大嘛？没大可以杀，有大杀不了啊。悲伤的味道，我来让你品尝。打去了。偷人去了，我能让你打吗？把你这点玩儿呢都给你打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我现在不喜欢那些什么古玩之类的，我现在就喜欢车，可能是因为我岁数没到。可能是因为没到岁数变成老头了，可能就行了。这是干哈呀？这么吓人吗？不打了呢？怎么喜欢刮车？
我一个屁！喜欢扣分儿，哎呀，我给你看看最近我扣没扣分儿啊？正好今天开车的时候，他妈的前面有个车，磨磨唧唧的，我直接给他绕过去了。我看看扣没扣我分儿，压线了，没扣，正常。凤凰线吗？没有啊，安北线呢？又谁来了？那鱼又来了。太阴精了，都这不害阴精吗？不给哥哥害死了吗？你车保险明年得翻三倍，凭啥呀？我没报保险呢。为啥不卖保险？嗯，因为这点我觉得修不修都行啊，就是我不是那么很在乎，他就掉个漆，我修他干啥呀？都是修点掉点漆呀，我等到我快把就是。准备把这个车卖了的时候，我再报保险，这样我的保险不就不会。不就不会涨了吗？那买保险干啥？不到啊，没想买呀，必须得让买呀，那没招啊。攒着一起爆呗，我等到时候快卖的时候，我一起就夸嚓都给他爆了，不就完事了吗？完了，我这交保险的钱还没涨，每年，那不是？
那就成事故车了。不是，我就刮个漆，我事故啥车呀？我就蹭个漆儿。不会坏吗？不会啊，那个漆是铝合金的。不是漆是铝合金，那车是铝合金的呀，好像是。杀戮是我的手段。鲨鱼可不生锈啊，那个不是铁的呀，那个车，那车不是铁的。完了，铝里边也有铁，是吗？是吗？合金、铝没铁，但是合金有。哎，反正吸铁石吸不上，懂我意思没？就是没有铁。那就没铁，就没铁，没有铁。哎，不过给他修了也行，我给后边那两嘎子修了吧，后边那两嘎修了，然后。重新贴个膜，哎，主要还他妈得重新贴膜，哎，好麻烦，算了，不想修了，拉倒，那么地儿，凑合开吧。以后准备买个理想，我觉得还是理想比较牛啊。虽然说老骂呀。但是理想的那个空间啊，包括那个 APP 啊，都挺好，真的。主要是空间大呀，空间好。舒适度啊，仰望啊，买不起呀、啊。那玩意儿100多呀、啊。哎，那车50-60，我这就挺好的，得了吧。电车也没事儿，其实。都没关系的，不会说有太大问题。东北为什么不能电车？他们觉得电车冷，那个电池就不太行。其实都差不多。完了，
把沙不给我们都杀了吗？这波怎么玩呢？这波是怎么来的呢？冬天你就知道有没有关系，我也不咋跑长途有啥用啊，我一出门一趟20公里，我都不知道这帮逼一年车能开个30000公里，怎么开的30000的1万多。我想想啊，10000多，好像是10000多啊，一年10000多公里，我都不知道那10000多公里怎么开的，那车买到现在2-3个月开了600。加那一箱油到现在没用完呢，以后加油就加200块钱的完事了。那你让天天在家呀？不是，你就上下班他也就10来公里呀。我寻思我算你一天20公里，别了，我算你30公里，一个月啊，你就不休息，天天出去开车，那么上下班，这个一个月是900公里。10个月，那差不多，那一年10000公里差不多，但也没有你说是30公里，这样上下班30，上下班50公里，这么牛，这么远，值了吗？那工作，那老远，那公司都不配合你，你上什么班啊？哎，我大灭，我一个劈，这波没给卡莎劈死，我真的是好难受啊！剩个位数，给我晕住了。哎，这个派吧，还是骑电驴方便。我跟你说，整个小车挺好。今天我在那高架桥上，我就看到有个小车，这么大点儿，一个女生开的，小车夸夸一顿撩。什么牌的不知道，像个小甲壳虫。感谢我齐木哥的一发打火机，给个不，谢谢。50红光比那个还小呢，比那50红光还小。两座的。老头乐。不是，比那老腾乐应该是个小汽车吧，应该是小汽车。比那个50红光迷你还能矮一点，顶上贴的那个。好可爱了，都是那些熊本熊卡哇伊。